因为其实我们家主要就是做实木家具起家的，那我觉得刚好可以在我对室内设计这一块的了解哈，然后再结合到家具，我觉得等于说是帮客人做一个比较完整的整合，他就不用烦恼说，我今天空间设计完了，我家具要怎么配？他等于说他不用做太多的烦恼，他可以一次把它整合完。我们可以有不一样的观念，我们可以用轻装潢概念，我们不见得要做很多装潢，我们甚至可以有几样家具就可以让这个空间有它的氛围，然后屋主的个性这样子，每一个家具都是一个特色，然后一个装饰，还有功能都结合这样子。手工家具其实应该是说它就是很温暖的，它比较贴近人性的感觉。那这个家具等于说跟我们比较没有距离感，感觉它就是一个属于我的东西。我是做设计的，我就会很希望每个东西都是独一无二的。我如果要去外面找，对我来说我不见得找得到，那我就是要一个属于我的东西，我的家具，我的味道这样子。在定做家具的时候，其实每个人都可以多想想你自己的需求。有时候我们在设计整个空间的时候，如果有养猫的就知道会有猫砂这种东西。那猫砂其实，如果一个家很漂亮，突然有一个猫砂在旁边，就觉得煞风景。所以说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全部都结合在柜子里面，它就不会好像会影响到整个空间的视觉感。那我们把它结合进去。猫跳台可能就是，其实我们可以用很简单的层板，然后或许用不同的颜色就可以做一个猫咪可以跳上跳下的层板，顺便让这道墙变得更丰富。从家具、家饰到宠物用品，李佳玉设计师以擅长的木设计为出发，并且融入浓郁的个人特色，设计出符合每一位屋主个人特色，同时独一无二的居家空间。